送喜饼被当众挞伐，对，当众挞伐，被谁挞伐？我跟你讲，就像刚之佑姐讲的，非常多的人很在乎喜饼，对，很奇怪耶。我那时候是我当然比较离经叛道一点，我没有去选传统的喜饼。真的假的？对，真的。那你知道我是选什么？我是选喜憨儿手工喜饼。哦。因为我就想说，我就是对，我就会想说，我就是做公益，然后也让大家吃一个很开心。对。那你知道喜憨儿手工喜饼这种东西是他们手工做的，所以他们其实数量没有一盒里面数量就没有很多。那每一个饼干可能也比较不同的形状什么的，但是这就是一份心意，我也觉得也很有意义。哇！但是你知道长辈知道说，怎么还没结婚就用什么喜憨儿喜饼啊，然后那些长辈就很不开心。一拿到，因为喜憨儿的喜饼就是小小的一盒一盒这样，然后它还比较贵哦。我不是说挑便宜的哦，喜憨儿的喜饼它还比较贵，它又少又贵。对，然后那些长辈拿到以后，他们就觉得怎么那么小盒，里面怎么才几片？那你是这样子，我们包那个红包都划不来哎。然后你怎么会用这个喜憨儿呢？然后就很多人打电话给我妈妈，哎呀，你们都还没有生小孩，用喜憨儿这个东西好吗？要不要换一家？你知道我们家后来变怎么样吗？然后后来变成我为了我爸爸妈妈他们订别家的喜饼，订了2家的，我自己这边的朋友用这个，非常在意，在那边碎嘴到不行，一直烦我爸妈的。然后我爸妈又很怕被我骂，可是我爸妈一打来就会被我骂。我说你管他们，就不要来啊，不要吃啊，吃什么东西啊？然后我妈就说这不对吧？然后我爸妈偷偷摸摸去订了别的喜饼。后来我就觉得算了，很不忍心，因为他们有他们那边那一代的人的礼数要顾及嘛，我就还是付钱去订了另外一种比较传统正规的喜饼，比较大盒，好多层的，很多口味，然后订给那边的亲戚。那我这边的同事啊，比较年轻人啊，我就送这些喜憨儿的，大家开心。所以你说很麻烦，我是后来补订我好像补订了30盒给我们那边的亲戚。还有人会说，我不能到因为我那时候就觉得麻烦，我就想说你们来现场我再给喜饼。那如果你们不来的也没包也没关系，可是不来的就没有喜饼拿了。我那时候就这样讲，就有人就很不高兴。他就说我不来你也要给我喜饼啊。我说那没关系，那你就不要包好了。我说那你不来也就不用包，我没有一定要你的红包，你既然没有来的话不用也没关系。他就说我要包啊，所以我也要喜饼啊。他就说你为什么要这么小气？然后你就想说怎么会有人为了这个这么在意？每一个人有不同的标准啦，所以你看结婚很难，你做人更难呐。真的是做人处事。你要满足每一个，你看你一个结婚，有些长辈那70、80岁的，然后也有20几岁的宾客，大家有不同的想法，尤其是要打包的。对啊。所以我不知道你们在婚宴上面有没有发生这种状况，就是某些人真的他蛮强硬的，要包走很多东西。但他也是不想要浪费，这是个美意。但是有时候包太快，有没有那个菜才刚上来，然后我是站起来比如说站起来跟人家敬酒，好谢谢，要这样下来已经不见了。我站起来跟人家敬，我想说他那个龙虾这样就叫大碟啊呢，然后才1个人2个人才开始拿而已。我跟人家举喝一下，然后坐下来没了，已经被人家打包了。装饰的胡萝卜太狠了，很狠，有。所以或者是有一些桌次是，我还发现有一些人是因为有一些婚礼他办的有点像大 party， 所以大家常常会去别的桌去串门子，所以突然就会有1、2桌会很空。然后那个菜会不停的上来，对，然后就会有1个人去拦截，然后去包到别桌去，然后就过来，就这个全部包起来，对，会包到别桌去。熟悉耶，你也像那种就是那样吧？了解，婚礼蟑螂，不要被我看到。哎呀，大家还没事你就包走，这也不行啦。对，包太快也不行。真正结婚婚礼完的那天有洞房吗？没有。你没有对不对？没办法，你不是说你要8次吗？对啊，8次事情太多了。你在干嘛？对，你在干嘛？赚红包钱啊！这样数超计算就好了。不是我每桌包多少钱，不能算啊，太真实了吧？整晚都在算的。4点多。我跟你们讲，那都是对的，因为那天算钱要算很久。对啊，因为你要把红包弄出来，你要算又要对。天哪！我跟你讲，真的红包也要对，是真的要算钱。我们去你的婚礼，结果你晚上在玩大富翁。
数钱数到手软4点多哎，算到4点，这是应该人生当中蛮快乐的一个晚上吧？真的要数钱啊！真的，因为那个钱要赶快数，不然会弄来越你摆久会我乱掉。肋骨痛都在数钱，好不好？啊，都在数我钱，肋骨痛都在数我钱，们都是在数钱的，我们都在数钱啊。对啊，没有其他人可以帮忙数吗？不行啊，就不能让其他人知道。你那人叫人家来数，人家多摸了几张走，你怎么知道？家人啊，不能让其他人知道。也有内贼啊，我告诉你，好可怕哦！对啊，有人会抽税的，我跟你讲，对自己数，很害怕。只能新娘子数，一个已经喝醉了，我们就只能靠自己数。对，这是我们的乐趣，就我们一天的营收啊，这一辈子一个晚上最高的营收啊，最高的营收，不是一个晚上，是这一整个月很忙碌，所有的人对，看看支出跟你的收入，对，但也不能喝醉哎，不能真的啊。醉也要起来，对不对？奇怪，那个洞房花烛夜就搞了半天，其实大家那一天都累得要死。对啊其实一般夫妻应该都没有办法嘛？还是浩如姐，你们那没有天晚上办法，他那天就闪到腰了，他搬他就搬红酒，一直在那边喝酒，一搬到又闪到腰了，想要大家都开心嘛，脸臭到什么一样，还要是洞房花烛夜，新郎闪到腰，真的是腰都动不了。你看到没有？对不对？你看我们今天聊那么多婚姻，你看大家都美好的，都有一些浪漫的想法。对啊，应该会怎样？应该是怎样？今天大家聊了一下，发现说，哎，的确有很多现实的状况必须要去面对。你不用把它想得太美轮美奂、太美好，但是这一份爱是真实的，对，对不对？尤其是那一天，依依跟纳豆他们两个人交换誓言。哦，那个依依跟他说：“我从来没有想到我的白马王子会长成这个样子，但遇见纳豆之后，我再也没有办法想象我的白马王子会是别人。”哇，看到没有？从来没有看过 K 歌哭到这样啜泣。我在旁边那边哭啊！大家有看到那个新闻画面？但我哭，我不是要抢画面、抢镜头，而是因为大家没有看到我看到的画面。因为他在医院的时候，他在复健的过程，依依陪伴着他。那个真的多少漫长的夜晚。对，那大家没有看到嘛？因为那一阵子大家各自忙各自啊。我有看到一些时间。然后在那个婚礼，他们两个穿得漂漂亮亮，站在舞台上方，对，你能不落泪吗？对，而且我觉得他们两个走上台一起哭，边哭边走上去就好感人哦。就是感人，对，共患难，真的对不对？共患难。一波几卡音，对不对？你们两个卡隆爹爹，他这个依依自己讲的，啊，步伐不一定一样，但是在过程当中，你等我，我等你，我们一样可以走到终点。好可爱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依依讲的话我都有记得？依依，对呀，你背得好熟。你去戏啊！